现在大家对日系的滤镜其实是在减少的，药妆店里平平无奇的商品其实很多，当然百货店的贵妇货依然有受众，只是如今的经济不景气，大家应该都能感受到。如果说能在药妆店找到有大集团技术保障、口碑又好的系列，那一定是One by Gossip。没错，今天就是一期关于它的全系列自购分享。如果你想知道高斯集团的这个人气系列哪些是真的好用，哪些不值得购买，就一起看下去吧。One by Gossip 呢，目前有12个单品可以自由组合完成整个护肤步骤，大部分呢我都是有购买的，即便没有也是有小样可以试。那么我们就从卸妆油开始说，它算是正常好用的矿物油卸妆油。我先在手背上画一些重点彩妆，直接上卸妆油进行揉抹，可以看到很容易就和油脂融合了。加水乳化冲洗很方便卸除，卸妆力 OK。但对我来说，市面上大部分好用的卸妆油都具备溶解表浅黑头的能力。高斯宣称这款的洗净成分是毛孔的20000分之一的大小，也就是说它可以足够深入去溶解黑头。但是这个能力在我的脸上并没有感受到。当然表浅清洁是没有问题的，只是顽固的黑头在长时间的使用后并没有减少。它上脸有一种草药味的花草香，有点特别，但算不上好闻，能感受到它完全不油腻，甚至还有一丝滑滑的水感。我比较喜欢这种水油结合的清爽卸妆油，主要高斯的技术很厉害，肤感好的同时卸妆力也不会差。这款是可以直接湿手去使用的，所以遇水乳化并没有很强烈，添加了3种植物美容成分，洗完后没有紧绷感。卸妆选它肯定是没有问题的，也不需要复合式洁面，但如果是冲着深度解决黑头问题的话，那期望就不要太大。洁颜泥面膜，我干皮的朋友有说不好用，所以是特地为了拍这个系列才买的。事实证明，肤质不同，需求和感受也会有差别。对油皮而言，它还蛮好用的，无论是作为洁面还是清洁泥面膜，是的，它可以两用，很像悦碧诗的那款清洁面膜，它挤出来是这种石灰色的软泥，湿湿的，很好涂抹。大概1分钟之后会有一点点紧绷感，这个时候加水揉搓就会有少量的泡沫。日常作为洁面来使用，配合起泡网的话，泡沫还是蛮多的。吸油能力很强，清洗完摸自己的脸，那种清爽色感会让你觉得自己完全不是油性皮肤，尤其是鼻头，油脂都被吸干净了，脸就会显得很白净。即便拿吸油纸去用力的按压，也不会有大量油脂出来，去油力算是相当好了。需要特别说明的是，它采用了3种粘土，其中一个叫做 Anakura Clay 蓬仓粘土，原料来自于福岛县的蓬仓町，产地比较敏感啊，我特地查了一下地图。核电站呢位于地图的中间最右边，蓬仓町呢在中下，相隔还是有一段距离的，而且它们没有海洋接壤。产地问题应该会有人在意，所以这里特别强调一下。胶囊造型的去角质精华，它是可以代替日间洁面直接做面部清洁的。之前其实买过颜值更高的黛珂，是不是很多人不知道黛珂有出过这个东西？两者的使用感其实类似，只是黛珂的酒精味超级重，反而这款保留了美好的使用感，不拉扯皮肤，也不会造成敏感，更没有特别重的酒精味，所以它可能是擦拭品类里最温和的去角质精华。得益于它比较水润的质地，所以即便是搭配化妆棉在面部来回揉抹，也不会有发红的情况。我前阵子下巴呢又冒痘了，而且还有一些脱皮，在已经有火的情况下再去摩擦，很容易造成刺激，但是就这么用了几天，反而让脱皮的情况改善了。不过对付顽固黑头的效果不太明显，尤其是搭配了卸妆油一起用的情况下，黑头生长并没有变缓，它会有软化作用。在使用完之后，如果用粉刺针轻轻按压，黑头会比较容易出来。自从开始用它，又搭配了修丽可的酸精华，好像痘痘跟闭口都离我越来越远了。比起去角质的功效，我觉得它的重点是放在角质维养上。水前基底精华特别能代表日系精致护肤的一款单品，明明上脸很水润，但是在揉抹的过程中会越来越清爽，毫无负担，也不会闷，保持基底液吸收后之后皮肤的一种呼吸感。当然不黏腻肯定是因为它的配方表中加了不少酒精，但高斯很会做调配，没有泛红刺激，只有舒适水润和透气感。之前提到过的 Orbis 虽然上脸的感受类似，但是就没有高斯上脸的这种渐进的肤感变化，少了呼吸感。油皮呢自然更喜欢它，用到了我
唯一可以改善肌肤保水力的美容成分 Lice Power No.11， 在肌肤中促进神经酰胺的生成，加上高丝的渗透技术，可以快速的软化粗糙的皮肤，并提高后续保养品的渗透吸收。我想很多人都是从用这瓶精华知道这个品牌的。8月份它迎来了更新，瓶身设计更有黛珂的感觉。我看了一下配方表啊，大方向是没有太多变化的，加了羟脯氨酸等一些新的美容成分，包括把原本的角鲨烷替换成植物性角鲨烷。高丝还是比较注重环保的。个人觉得日系的肌理精华其实还是蛮卷的，无论是外观还是内在。如果你把它当成一瓶精华水，因为它有120毫升嘛，那对手不多。作为精华而言，除了让我想到性价比，其他呢能吸引我回购的点不是很大。一发售就在红薯上发过推文，作为日系为数不多的控油化妆水，它上脸的感觉其实酒精感非常重，完全就是雪肌精本精的影子，酒精排在成分表的第2位。高丝厉害的点在于它的香味和酒精 mix 的刚刚好，上脸刚觉得酒精味怎么这么冲的时候，它的香味立刻就把你拉回来。吸收后是润且紧致的，和刚才的肌理精华一样，也采用了永兴酒造厂从大米中萃取出来的专利成分，是另一款Lice Power No.6， 全日本唯一可以作用皮脂腺的控油成分。虽然有一定的效果，但是面对今年的高温，还是有些差强人意。如果说国内那些已经有口碑的控油精华再加入这个专利成分，那我觉得配方表就相当完美了。只有吸附表面不断分泌的油脂，并且从内部慢慢的控制皮脂腺，减少油脂分泌，双管齐下，控油产品才能在很短的时间内看到效果。其实我特别想说一下它的瓶身很有设计感，但如果是玻璃瓶就更美好了。王白高 C 的全系列呢，一共有3款水，除了刚才介绍的控油水之外，另外2款我手上没有。虽然它们造型很别致，但是我并没有特别喜欢。一个是肤感不那么贴合油皮的喜好，其次在秋冬用的话，比它们好用的保湿水有更多的选择。连刚才提到的肌理精华，我觉得都能算它们的竞品。先来说之前用过的这款 Water Made， 看起来好像4个方块，就叫它方块水吧。虽然上脸也是伴有日系标准的酒精感，但是它的润感真的好明显。标榜无油的设定，但吸收之后仍然有一种强烈的油润感，可见它的保湿浸透力很强。首次用到了透明质酸和神经酰胺的复合美容成分，尽管足够滋润，但是和我之前喜欢的那种清爽的润完全不一样，妥妥的一款为干皮而准备的化妆水。另外红色的这瓶 Deep Hydrolate， 看它婀娜的腰身就叫它小蛮腰水好了。从肤感上来说，它们两者真的非常的像，而且核心成分一样，采用透明质酸加神经酰胺的复合美容成分，所以必须从官网的设定来区分它俩。方块水呢，就是一个主打深度保湿的化妆水，而小蛮腰做到高保湿的同时兼顾抗皱和美白的功效，所以它是一款更全效的化妆水，更适合熟龄肌。美白抗皱成分用的是烟酰胺，质感其实有一点果冻感，是更滑润的感觉。对比方块水，我觉得油感没有那么强烈，尤其在吸收之后去触摸自己的脸，是能够感受到和方块水润的区别的。这2瓶化妆水都不贵，按照现在的汇率应该也就100多。油皮就不用考虑了，干皮倒是可以试试看。美白精华很早就介绍过，日系曲酸美白性价比上天的实力派，最新版叫做 Melano Shield W， 从背面可以看到有一个 W 的字样，可以用此区分它是否是最新版。原本就清爽的质地呢，变得更加适合油皮，高温天也是毫无负担，立刻秒吸收。之前说过，美白精华很喜欢加2氧化钛来达到绩效增白的效果。W 呢依旧含有这个成分，只是排在成分表的最后一位。在一半脸上涂上之后，可以看到左右两边并没有太明显的色差，更新减淡了原本的修饰感，但依旧保留光泽和透亮。我搜了一下，很多推文都提到了花椒提取物，主要的作用是抑制黑色素信号，算是和其他品牌不一样的辅助美白成分，核心还是曲酸，加上高丝2倍的细微乳化技术，就有更好的渗透和保湿效果。这里想再强调一下美白精华2个使用重点，一定是足量使用。首先涂抹在你觉得暗沉或是有斑点的区域，重点去涂抹，最后在全
脸涂一遍，这样才能让肤色更快的统一。介于每个人对美白成分的效果反应不太一样，如果按照我刚才说的重点来涂，用过2瓶都没有提亮肤色的效果，那么曲酸也许就不适合你。同款的这款美白面膜呢，我没有买。如果经常看我的视频会知道，我比较喜欢械字号的敷料。作为一盒只有4枚但售价5500日币的药妆店面膜来说，我觉得性价比太低了。核心成分其实和精华大同小异，官网上除了成分的说明之外，也比较侧重它的材质说明。可以看这个图片，应该是那种比较3D 的剪裁，只是类似于这种剪裁的面膜，其实高丝在药妆店很早就出过，而且非常平价。这样的面膜定价不如就用美白精华厚敷，再贴一个械字号的面膜，加强渗透，高效又有性价比，用一次就会回购的 Serum Shield 精华膜面霜，差一点就错过它。刚发售的时候，我以为它是那种非常厚重的油膏，但其实是蜡一样的质地，按压在脸上的一瞬间，还没有揉抹就能感受到水分的渗透感，好像跳入泳池的那一瞬间，水瞬间包裹角质层的那种浸透感。作为一款夏天可以用的面霜，完全不闷不黏，水感十足，还兼具高封闭性，就是锁水力很强。其实呢，它只是做成面霜的外表啊，内在就是美容液，吸收后就是我常说的不是油光的自然光泽感。可以看出高丝很宠爱它，全线唯一用到升级后的 Light Power No.11 Plus 升级版抗皱保水成分，通过促进大量神经酰胺的生成，使基底膜和真皮层的胶原增加，是一种非常温和的抗老方式。也因为这个特性，使得它的受众面很广域，任何皮肤都能够轻松驾驭这款爆水面霜。抗皱精华霜是我从第1代就开始用的，最新版呢是金色的包装，背后会有一个 S 的字样，还是用的烟酰胺，兼具抗皱跟美白的功效。之前的旧版我也说过，可以把它当做眼霜来用。它的使用顺序呢是在乳液或者面霜之后局部来使用。挤出来的这个浅浅的橘色呢是虾青素自然的颜色，我觉得更新之后它的延展性明显要更好。最早的版本虽然也润，但是我会发现在秋冬的时候会出现滋润度不给力的情况，而这版是介于蜂蜜和乳液之间的质地，又润又滑，涂抹眼周再适合不过了。当然嘴角纹啊、法令纹啊这些都是可以拿它来涂的。标准的贵妇眼霜肤感加持久的滋润力，推荐度我觉得可以排在这个系列的前3名。最后这个 Linguru W Repair 我也没有，你可以理解它是一个带有修饰感，能局部提亮的同时随时涂抹缓解干燥感的保湿抗皱美容棒。白天的皮肤啊会比晚上更加容易干燥，除了外在的压力之外，温差、室内外的环境变化以及过多的表情都会使得眼周更容易产生干纹。成分表还是那些烟酰胺、虾青素、胶原蛋白、角鲨烷等等，有太多的品牌出过类似的单品，比如 IPSA。其实我立刻就能想到一个替代品，之前介绍过的 Aestalifto 的日间眼霜，它也可以提亮抗皱，也是能随时补涂，而且还兼具防晒的功效。所以这类产品都是主打有一点用又不那么实用的感觉，加上可以选择的品类太多，就没必要特别去买。那么全系列就都介绍完毕了。我自己最喜欢的前3名呢，就是美白精华、面霜和抗皱精华。以它在本土的人气程度，相信未来一定会诞生更多更有意思的单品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，现在全网这种完全无广告的权限分享越来越少了。所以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就请点赞并继续关注。感谢你的收看。